后来明仔载就要开学咯，为着要来防疫，国小1年的新生，这开学袂当由爸爸妈妈牵入去教室，只会当送到学校的门口。为着要来安小朋友的心，嘛惊囡仔会惊唔知路。学校伫咧开学的前1、2天，开放教室，互家长甲囡仔先来熟悉。早起一透早，就袂少家长带着囡仔到学校来认捌着环境。不管是看囡仔熟悉环境，或者是坐伫教室内底替囡仔包册套写名，全部拢要伫今仔日完成。因为明仔载就要开学，为了防疫，今年规定家长袂使看囡仔入去教室。不能牵着他进教室，我不担心他迷路或者是不适。有，等一下就带他去练习一下。还好啦，这个大不了找不到就在门口哭一下，他就有人带他们进来。爸爸妈妈欢迎拢无同，不过对学校来讲，疫情期间的开学规定嘛是头一摆。为学校开放，家长带囡仔先来熟悉环境，不过大间学校的规定拢无同。右边这是学务处，好，这边是体育组的器材。刚才开放妈妈入去学校，耳影片甲囡仔讲明仔要安怎行。大间学校做法无同，北市教育局嘛做出回应。因为新生人数跟物理条件都比较不一样，所以方向上很多元，但是无外乎最重要就是遵守防疫的规范，在当天不入校。因为大间学校的状况无同，开放予家长入去学校的规定嘛无同。明仔载开学，袂少学校为着避免群聚，嘛将过年级到学校的时间分流，避免予病毒搁弄着空棚。